如果你是一个咖啡老粉，那你可能知道中国也有自己的咖啡庄园。如果你了解中国的地理情况，那你知道在中国的最西南方是云南，在这里有一座小城叫普洱，这里一年四季如春，每天都那么温暖。在视频的最开始，我要将我最喜欢的咖啡庄园介绍给大家。由于普洱最有名的产品是茶和咖啡，而这里的街上大都是茶和咖啡馆，所以来普洱旅游，说什么也得把咖啡喝饱了。走吧。我们在这条咖啡街上走来走去，喝来喝去，不知不觉就喝了3杯咖啡。走着走着，就发现了一栋很漂亮的白色房子。从这家咖啡店的菜单来看，他们家的咖啡样式不算多，只有手冲和美式，连拿铁也没有。但是他们家的咖啡豆口味倒是很丰富。说着说着，咖啡师就开始冲起咖啡来。也就是大概最终注水应该是300毫升左右。这个叫 V60的滤杯，就是 V 字形夹角 ，V 字形。咖啡师一边冲咖啡，一边讲解自己的做法，从而便于我们了解更详细的咖啡知识。也可以选择你们待会儿可以自己去加冰块。咖啡需要去品鉴，咖啡主要是有几个酸、苦、甜、咸。咸。对。然后我就跟我的朋友坐在店门口的窗台上，喝着咖啡，聊着天，有说有笑。我们还跟咖啡师聊了普洱的咖啡原料、咖啡种植、咖啡种类、植物以及包装的过程。我们看着门口的行人，或是来旅游，或是匆匆忙忙买了东西就回家。落日的阳光洒在门口的大树上，这一下午真是舒服得不得了。临走的时候，咖啡师告诉我，这家咖啡店在城外的山上有一家咖啡庄园，推荐我们去看看。那既然来都来了，肯定就要……说走就走，第二天一大早，我就跟朋友包了一辆车，从城里开到了普洱的山上。等一下你们这里逛好了，之前给我打电话，我来拉着你们。大开河这里上去2公里多。普洱在中国西南边境的云贵高原，这里的最高海拔差不多在4000多米左右，所以它的白天跟晚上的温度差别非常大，而这也非常适合咖啡的生长。随着近年来中国咖啡市场的变大，越来越多的人也来到普洱种植咖啡。哦，哇哦！
么近距离接触？要不要下个星期摘一个来吃肉？能吃吗？甜蜜蜜的。甜蜜蜜的。它的为什么烘出来是苦的？它是果皮和果仁是甜的。哦。这边是那个公司那种的，在这里在公司里面。我跟朋友很幸运，我们找到的这位当地的司机大哥可幽默了。他一边开车，一边跟我们聊着普洱的咖啡产业。尽管我们有很多问题，可他怎么都不会觉得烦。聊着聊着，我们就到了。好了，我又要跟大家说一说地理知识了。一般在两座山中间比较低的地方叫峡谷。如果这个峡谷有一条河，那我们也叫河谷。而这家咖啡店正好在河谷的上面，可以看到山，也可以看到下面的河，因而这家咖啡庄园的名字里面有河谷。在房子的下面有一个不那么大的咖啡豆晾晒场，这里晒着很多新鲜采摘的咖啡豆。我们四处观光完了，现在我们要到房子里面找一个咖啡师报名上他的咖啡课。像我们庄园的话，现在能喝到豆子总的有4款，这个是一个水洗，然后日晒、蜜处理。选好豆子以后，像这个水洗要把最外层的外果皮给去掉，然后的话，这个是一个日晒，日晒的话和水洗就有个鲜明的差别，看一下。我们几乎花了45分钟听完了咖啡师讲解的制作咖啡豆的各种工艺。现在我们要到咖啡庄园里去体验采摘咖啡豆。庄园前排的这些咖啡豆树已经几乎都被采摘完了，可见来体验咖啡课的人是真的很多。你们看，这个绿色的就是还没有成熟的咖啡豆。我们这一行人，无论老的小的，都参加了这个采摘活动。在聊天的时候，我发现我们大都来自大城市，平时尤其没有时间去参加自然野外的活动。总算在春节的时候得到了7天的假期。尽管这个假期不长，可是大家还是选择离开大城市，来到庄园体验农村生活。这个皮不能吃吗？哎呀，好黏啊！应该是不好吃，我觉得。不是不好吃，而是找不到。你不嫌弃它可以吃。啊，它有点不脏，嫌弃啊，好甜啊！是吧？我觉得这个很甜。咖啡豆。上完咖啡课以后呢，我们又来到了另一家比较有名的咖啡庄园。他们是有酒店的，看。哦，对。这家咖啡庄园很大，比较有名，人也很多。在经营方面更加成熟，他们有非常大的烘焙工厂，还有很大的酒店。
他们还非常贴心地把烘焙工厂的窗户全都换成了大块的玻璃，这样便于游客透过玻璃看到里面的工人怎么去烤咖啡豆。接着，我们又来到了附近的一个小村子，这个村子的名字叫做美丽新村。这个村子非常特别，因为它是当地政府跟各大咖啡连锁店一起投资并鼓励当地的村民建立起来的咖啡小村。渐渐的，咖啡产业的繁荣解决了这个村子的贫困问题。大家看，这些投资企业里面也有星巴克。这家咖啡店的装修我十分喜欢。它用了大量的玻璃窗户、玻璃天花板，让人觉得虽然坐在房子里，但也好像坐在自然里一样。在后院有一条小河，以及很多热带植物。在楼下呢，是一个小小的云南咖啡博物馆，在这里有各种各样的做咖啡的工具，也有云南咖啡的种植地图，还有关于咖啡树的生长知识。逛了一天，真的超级累，于是我们决定在美丽新村吃一顿超好吃的下午茶再回去。那今天就带大家玩到这里，我们下次再见。